ants go marching one by one. Hurrah, hurrah. The ants go marching one by one. Hurrah, hurrah, hurrah. The ants go marching one by one. The little one stops to suck his thumb and they all go marching. The little one stops to tie his shoes. The ants go marching two by two. Hurrah, hurrah. You can move your body. The ants go marching two by two. Hurrah, hurrah. The little one starts to roll and skate, the other one drops it down to the ground.有一首歌叫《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快来快来数一数，二四六七八，双鸭，这是一个双鸭。但是你能数清楚接下来这个画面里边有多少只像鸭一样的鸟类会出现吗？这些动物呢叫做雪雁，英文叫做 snow geese。 为什么是跟普通的鹅啊前面要加上 snow 呢？因为它们跟普通的鹅还不太一样，雪雁呢会每年的夏季去到北极很冷的地方，在那边来进行繁殖，所以这帮家伙都是从北极飞过来的。然后到秋天的时候呢，它们就开始做迁徙，会从北极一直往南飞，那途经加拿大这个国家，然后呢还要飞越过美国这个国家，最后来到温暖的南美，在那边来度过冬季。到第二年的春天呢，返途往北飞。那在加拿大呢，是一个四季非常分明的地方。所谓四季分明呢，就是一定会在春夏秋冬某些固定的时间发生固定的事情。比如说春天到合适的时间，路边的花一定会开，无论你是否去刻意的灌溉和浇灌它们。到夏天呢，海滩上该美的景色一定到那个时间就会美起来。到秋天呢，落叶纷飞的时间一点都不会迟到。而到初冬的时间，也就像现在十一月中上旬的时间，这帮家伙都会如期而至。雪雁多呀，给这个草地带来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它们随处大小便，所以草地上有非常多它们的便便，纯绿色的，纯天然的，满地都是地雷，有没有？我可能已经中招了。我自己会觉得冬季来看到这样一堆一堆的雪雁，为什么要用一堆一堆的？看到这么多的雪雁，冬季在加拿大不容错过的一个景致啊！他们来的时间都非常的固定，每次到十月份这个时候，你都会在很多的草坪见到他们，见到他们这样一群一群的霸占一块草地，非常的常见。根据我的经验呢，他们也不会在这待太久，可能停留个两三天、三四天，他们就去到另外一个地方了。我没有办法去追踪整个他迁徙的路线，但是呢，了解到他们一直会飞到南美的墨西哥呢，还是觉得哇，这帮家伙好能飞啊。前两年我爸爸妈妈来到温哥华跟我们一块儿居住和度过冬天的时候呢，我爸妈也见到这个景致。第一次见到的时候，我爸爸异常的兴奋，因为这辈子可能他生活在中国都没有见到过这么多的雪雁候鸟迁徙当中这样的景象但是这个华人心中的脑中的本能第一印象你懂的。我爸说，这么多
雪燕得吃到什么时候啊？我们换一个距离近一点的一个镜头来拍摄一些更近一点的画面。看到这些雪燕呢，也是送娜娜上学的途中看到的。那学校对于这种情况当然是熟视无睹了啊，因为每年到这个时间都会看到嘛。学校也给孩子们一些交代啊，就说第一个不要去驱赶他们啊，有的时候你会觉得把他们轰起来好像景观更壮观一点，但是人跟动物呢要保持一些距离，不要去打扰他们啊。他们之所以愿意距离人这么近的来到这儿，也是因为人跟动物保持了这种距离，所谓的 respect， 这样呢才能常年的到这个时候，这些动物还会继续的来到你的身边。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看到这么多雪燕的独特的画面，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